喜欢吃饭的朋友们，大家好。忙碌了一天，现在是我们和自己独处的时间了。可能大家会发现，有的诗词适合在高朋满座的时候读给大家听，而有的诗词适合在夜深人静的时候读给自己听。我们新推出的这一档节目名字叫做《半眠》，选取的都是适合自己一个人听的诗和词。我们希望用古诗词帮助大家从忙碌中放松下来。无论您接下来是打算入睡，还是只是想休息一下，我们都希望您能在古诗词的韵律中获得一份宁静。今天所选诗歌的主题是夜，一共36首，我来读给您听。子夜吴歌·秋歌，唐·李白。长安一片月，万户捣衣声。秋风吹不尽，总是玉关情。何日平胡虏，良人罢远征。《竹里馆》唐·王维。独坐幽篁里，弹琴复长啸。深林人不知，明月来相照。宿建德江，唐·孟浩然。移舟泊烟渚，日暮客愁新。野旷天低树，江清月近人。秋夕，唐·杜牧。银烛秋光冷画屏，轻罗小扇扑流萤。天阶夜色凉如水，卧看牵牛织女星。《望洞庭》唐·刘禹锡。湖光秋月两相和，潭面无风镜未磨。遥望洞庭山水翠，白银盘里一青螺。《山居秋暝》唐·王维。空山新雨后，天气晚来秋。
明月松间照，清泉石上流。竹喧归浣女，莲动下渔舟。随意春芳歇，王孙自可留。《静夜思》唐·李白。床前明月光，疑是地上霜。举头望明月，低头思故乡。月夜，唐·刘方平。更深月色半人家，北斗阑干南斗斜。今夜偏知春气暖，重生心透绿窗纱。玉阶怨，唐·李白。玉阶生白露，夜久侵萝袜。却下水晶帘，玲珑望秋月。鸟鸣涧，唐·王维。人闲桂花落，夜静春山空。月出惊山鸟，时鸣春涧中。静夜相思，唐·李群玉。山空天籁寂，水泻岩清凉。浪定一浦月，藕花闲自香。秋夜寄秋二十二员外，唐·韦应物。怀君属秋夜，散步咏凉天。山空松子落，幽人应未眠。夜游北原，南北朝，萧纲。星芒青岭处，月晕隐城楼。暗花疏不绝，明波动渐流。夜书所见，宋叶绍翁。萧萧梧叶送寒声，江上秋风动客情。知有儿童挑促织，夜深篱落一灯明。东鲁门泛舟二首其一，唐·李白。日落沙明天道开，波摇石动水萦回。
荆州范岳寻西传，疑是山阴雪后来。夜归鹿门歌，唐·孟浩然。山寺钟鸣昼已昏，余粮渡头争不喧。人随沙岸向江村，余亦乘舟归鹿门。鹿门月照开烟树，忽到庞公栖隐处。岩扉松径长寂寥，唯有幽人自来去。宿王昌龄隐居，唐·常建。清溪深不测，隐处为孤云。松际露微月，清光犹未君。茅亭宿花影，药院姿苔纹。余亦谢时去，西山鸾鹤群。太湖秋夕，唐·王昌龄。水宿烟雨寒，洞庭霜落悲。月明移舟去，夜静魂梦归。暗觉海风渡，萧萧闻雁飞。晚归山居，唐·刘沧。寥落霜空木叶稀，初行郊野思依依。秋深平抑故乡事，日暮独寻荒径归。山影暗随云水动，钟声渐入远烟微。涓涓之友西林月，不惜清光照竹扉。贺喜美调旅二首其二，唐·陆龟蒙。雨后沙虚古岸崩，余粮遗在乱云层。归时月堕汀洲岸，认得妻儿结网灯。宿十亿山中，唐·韩翃。浮云不共此山奇，山霭苍苍望转迷。晓月暂飞高树里，秋荷隔在树峰西。江村集市，唐·
司空曙，钓罢归来不系船，江村月落正堪眠。纵然一夜风吹去，只在芦花浅水边。奉贺春夜应令，南北朝，于坚吾。春有对方舟，珠帘心上钩。烧香知夜漏，客竹掩更愁。天琴下北阁，织女入西楼。月角移飞叶，林初似更秋。水光悬荡碧，山翠下天流。巨甲西原雁，吴劳飞盖游。暮江吟，唐·白居易。一道残阳铺水中，半江瑟瑟半江红。可怜九月初三夜，露似珍珠月似弓。江中对月，唐·刘长卿。空舟西烟敛，望月秋江里。历历沙上人，月中孤渡水。春夜，唐·白居易。霜草苍苍虫切切，村南村北行人绝。独出前门望野田，月明荞麦花如雪。韶州一楼宴罢，唐·许浑。檐外千帆背夕阳，归心杳杳鬓苍苍。岭猿群宿夜山静，沙鸟独飞秋水凉。露堕桂花棋局诗，风吹荷叶酒瓶香。主人不醉下楼去，月在南轩更漏长。夜下征虏亭，唐·李白。船下广陵去，月明征虏亭。山花如绣甲，江火似流萤。夜看樱桃花，唐·皮日休。先知摇月
弄元霜，半入邻家半入墙。流软不知人独立，满衣清露到明香。夏夜，唐·韩沃。猛风飘电黑云生，飒飒高林簇雨声。夜久雨休风又定，断云流月却斜明。舟中读元九诗，唐·白居易。把君诗卷灯前读，诗尽灯残天未明。眼痛灭灯犹暗坐，逆风吹浪打船声。江村夜泊，唐·相思。月落江露黑，前村人语稀。几家深树里，一伙夜渔归。水宿闻雁，唐·李益。早雁忽为霜，惊秋风水窗。夜长人自起，星月满空江。浦中夜泊，唐·白居易。岸上江堤还独立，水风霜气夜冷冷。回看深浦停舟处，芦荻花中一点灯。月夕，唐·灌修。霜月夜徘徊，楼中羌笛催。晓风吹不尽，江上落残梅。晚泊岳阳，宋·欧阳修。卧闻岳阳城里钟，细舟岳阳城下树。正见空江明月来，云水苍茫湿江路。夜深江月弄清辉，水上人歌月下归。一阙声长听不尽，轻舟短楫去如飞。